朋友们好啊，欢迎大家来到明哥聊太极，我的个人频道。我是明哥，今天呢是2023年的10月15号，星期天啊，这里是中国安徽，现在的时间呢是北京时间的早晨8点整。那么首先感谢各位的打赏啊，非常感谢。那么明哥聊太极啊，我们已经好几年了。这个前几年在美国呢聊了很多练法，这个在今年的三月份我回国以后呢，在西瓜视频上也发了很多的视频，那么很多的心法呀、练法呀、各种窍门呀，或者明哥各种练太极拳的体会呀，大家从这些这个明哥聊的这些话题当中，其实呢，善于总结的人一定会发现，这个太极拳呀，对身体上一个总的大概的要求，其实呢，可以用6个字来概括。哪6个字呢？就是上提。啊，我们的上边这个头上边是往上提的，那么这个提就是我们在明哥聊太极里的祖传练法中间有千钧一发，就是你这个身体被跟头发吊，人是吊在这个头发上，你不能怕它。为什么要用千钧一发，不用一个很粗的绳子？就是它很细，这个头发会断。那么有这种状态在里面，这上面是往上提的，不是头往上提，而是上面的绳往上提啊，这是一个上提。这就是我们总结这么多的练法大概的意思啊。不管是虚灵顶劲也好，什么也好，反正上面是提的。那么中间这一部分，躯体这一部分，基本上的大概的练都是练什么？练它松，中松啊。原来在明哥聊太极聊了很多，中间要松要空要怎么样怎么样，这个腹部呀，这个肋部呀，这个胸部呀，各种练法各种要求。其实呢，松到一个层次，高到一个层次，松到一个空掉，中间是空的。那么我们把它概括为中松，中间就是要松，把它松透啊，松透，松到什么？松到中间的都没有了，那是最高级的，是上提中松，就是中间是松的啊。下沉，我们的腿部脚部下面是沉在下面，我们脚底板整个不用劲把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把整个下面沉在上啊，沉在脚下，我们的气沉在脚下，气沉在脚下。现在我们不谈气，我们指的是各种练法综合起来，我们把它总结在一起，其实呢，就是下面就是一个舒，就是一个沉，下沉。下面就是我这个脚踩进去以后，踩到地球那边了，踩到地下面了，下沉。那么这6个字呢，可以概括对整个身体，我们打太极拳，大概的要求，总的要求，那具体的练法好多了。你把它总结在一起，你就会发现，上提中间是空的，下边是沉的，是脚是踩在泥里的，下面是沉在里，不是说我脚提着不能挨地，它不是，它是沉在下面。就是上提中松下沉，可以把它概括为这个。这种概括对我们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我不管怎么样，我这个脚都是要沉下去，中间都是要松透，上面是要提着啊。你看，上面向上提，中间是松的，是松空的。那么下面的腿、下面的脚是沉下去的。沉在下去的这个状态啊。那么我们打太极拳的时候，如果我们这个把其他的具体的
头怎么练，胸怎么练，腿怎么练，什么各种具体的都丢掉，我们就可以做了一个大概的要求。我打拳的时候，我就是上面提，中间松，下面脚啊，下面脚就是怎么样，脚就是哎，脚是沉在下面，这就是这六个字：上提、中松、下沉。这是我们打太极拳、打套路的时候最最基本的一个感觉吧，啊，就是感觉吧。你基本的感觉要有这个。当然，我们讲的这个具体的上提、中松、下沉的这个感觉，一开始你是得不到的，就是要通过您跟聊太极的很多话题聊那么多，你通过这么多的练法，最后你达到了这个状态。你达到了一个这个状态啊，这个基本的状态，有这个基本的原则，哎，你打的时候就基本的原则就是这样，这个是，哎，你看中间是松的，下面是沉的，对吧？好，那么这一种状态就是，知道这个总结这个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你各种练法，你不要被各种的练法迷糊住了。哎呀，怎么样怎么样的，好像太极拳多难多难。哎，你把它总结出来，哎，就这个大概这个感觉，太极就是一个玩嘛，就是一个玩。好，今天我们对所有的练法，把它总结为这个东西，是不是它是唯一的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总结啊。其实呢，这是一个对初学太极拳各种练法然后归结为上提、中松、下沉，它是初学太极拳的一个大概的状态。真正到高级阶段，这个还不算，有它又不算原则了，又不算总的东西了。为什么呢？这个太极它没有止境。为什么太极拳很有趣味？就是因为它学无止境，永远没有尽头。你永远认为前面都是错的，其实你真正高级境界的时候就没有这个东西了，你总结的这个就不对了。你真正高级的就是整个人都空的，都是没有的，都是松的，都是没有的，就是无我的状态了，那就更高级一点。那么我们对初学太极拳，我今天聊的这个上提、中松、下沉这六个字，是对初学太极拳的人的一个基本的要求啊，就是太极拳对这个练的人的基本的要求啊，不是我的要求啊，就是基本的要求，就是啊，这个今天呢，这个总结呢，就是对初学太极拳有一种启发的，有一种启发的作用啊，启发作用。好，那么。有这个粉丝朋友呢，这昨天我们不是聊的那个肩，我们那个肩的事情，昨天聊那个肩的事情呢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不去重复它了。就是有粉丝朋友说啊，这个肩的方法好啊，很好。昨天其实呢，昨天聊的那个关于太极拳的中肩的问题，其实还是一个浅层次的。其实这个肩在高级一点的层次，实际上它不仅是松肩，实际上是要空肩。这个肩松到最后松空了，没有肩，没有肩。原来我们聊过的这个松腰，腰松了最后是要空掉的。就我没有腰，我哪有腰呀？我没有腰，我只有这四肢了。没有腰，没有身体了。只有四肢，你看这又进入另一个状态了。所以说我们刚才总结的六个知识对初学太极拳来说是这样的啊。那么刚才讲到昨天的肩的问题，没有重点聊肩要空掉，腰也要空掉啊，空掉就是你一部分一部分的空掉，一部分一部分空掉，你最后才能达到无我的状态到虚我的状态。说明哥聊太极不备课不背书，想到哪说到哪，所以他这个聊天嘛，聊的时候有时候就聊乱了啊。所以说很多粉丝朋友说，哎呀你啰嗦，其实就是这样的。我唯一能保证的是我聊的都是真心话，不是那个我想一个今天我上什么课呢，我想一个什么内容来
忽悠这个粉丝，哎，来忽悠人，让人家都听我的视频，没有这个想法，没有这个想法，所以就杂乱，杂乱。这个原来这个有也有说的这个真，那么真假谁能分得出来呢？所以说我从来不想也不想这个问题，我就想到哪说到哪，你相信也好，不相信也好，那是你的事，说不说是我的事，我只要做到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只要说的就是自己练到的东西啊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好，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我把它总结为一句话：上提中松，下沉。这是太极拳初学太极拳的最基本的感受。另外补充一点，就是原来我们说腰松腰松腰，最后要把腰空掉，没有腰，最后肩松松松肩松肩松到最后肩要空肩，把它空掉，没有肩，空肩好，那么就补充一个空肩松空腰空肩这两个东西。好。那么，欢迎大家转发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明天再会。